好，下面一个重点词，咱们看一看这个"热爱"、"非常喜欢"这个动词。我们跟老师大声再读一下：adore，adore，adore, 表示非常非常喜欢或者爱慕，甚至表示对某人崇拜都行啊。adore 后面跟人跟事物都行，非常喜欢、爱慕甚至崇拜都可以。那、就是 to love deeply，它比一般 love 语气要更重一些。我们看一些例子：She adores her only son。这个女人特别特别的喜欢她的独生子儿，哎，only son 就唯一的儿子，独生子，哎，哎呀，我们那叫独生子儿，来，非常非常喜欢她的独生子，可以这么说。那我喜欢东西也行啊，I absolutely adore chocolate。我说我特别特别喜欢巧克力，用它也行。所以 adore 的宾语可以使人，也可以使事物。但这个 chocolate 大家还记得吗？李老师在实物课说过，巧克力这个词本身是不可数的。表示巧克力糖果，后面可以加 s，那是巧克力味儿或巧克力皮儿的。纯的巧克力是不可数的，所以单独使用，在这用法是对的。这是表示喜欢、喜爱、非常爱慕等等等都可以。表示喜欢的词呢特别多。咱把这些常见的替换的习语，大家一起来看一看，我们分别读一下吧：like、love、care for、care for。注意是 care for，不是 care about。care for 是表示喜欢，care about 表示介意或者在乎。注意习语要注意哦。那不同介词搭配含义是不一样的。比如说 ，I don't care for it， 表示我不太喜欢它。跟收音 I don't care for this， 我不太喜欢这个，您再给我拿一个。但如果说 I don't care about it， 那翻译成我才不在乎呢，你死不死 ？I don't care about it。注意 care for 是喜欢，很容易错啊。再看最后一个词，大声来一遍 ，fancy。Fancy 这个词做动词也可以表示喜欢，它当然是多义词，表示喜欢是完全正确的。那么我们看看一个例子吧，23课里边114页的第19行，114页第19行，咱们看一看。这句话怎么说呢？他说 I did not fancy the idea and I reluctantly followed Robert out of the room. 我不太喜欢这个想法，并且我勉强的不情愿的跟着罗伯特走出了房间。这个 fancy 在这儿表示喜欢，就像那个 like， 这个 adore 或者 care for 喜欢的意思啊。这几个词注意这个翻译，别翻译错啊，放在一块儿记就好记了。这是表示喜欢啊。我们看了几个比较简单的词汇之后，我们看一些习语，也是在生活中表示喜欢用的特别多的。有一个叫掌上明珠，这个一般是指人了，就是简直是我的掌上明珠啊，含在嘴里怕化了，捧在手心里怕摔着的。我们大声读一下。The apple of one's eye. The apple of one's eye. 注意不是 eyes， 而是 eye。这个 eye 在这不是眼睛。如果眼睛里有个苹果，眼就瞎了的。这个 eye 是眼光、目光，眼光中的一个苹果叫掌上明珠啊，叫。但注意这个连读啊，你看这 the apple of 是个连读。如果说我的掌上明珠呢 ，the apple of my eye。The apple of my eye 是这么一个，就这个注意连读，我们把这个三个词放在一块儿，再试着。The apple of my eye, the apple of my eye， 多读几遍，熟了就好了，就是一个字儿熟啊。先看个简单例子 ，His youngest daughter is the apple of his eye， 他的最小的女儿啊，是他的掌上明珠。哎呀，心肝宝贝儿啊，就怕碰着啊，怕受伤啊，天天都哎。这呵护有加，这种掌上明珠，这一定是指人了。咱们看，在这个《Friends 老友记》这个比较老的这美剧中呢，也出现这么一个片段。咱们先听听看啊，看看这是怎么说的。Oh, look who it is, my husband, the apple of my eye. 这个呢是很幽默的这么一句话。为什么呢？当时这个 Rachel 跟这个 Ross， 当时正在打离婚呢，两人打得不可开交。那这个。从关系比较紧张，哎，这时候呢，这 Russ 从外边一进门，你看 Rachel 的语气能听出来，哎呀，看看是谁来了哟，我的老公哎，心肝宝贝儿啊，你死不死你，对吧？就这么一个意思的，心肝宝贝儿哎，你看这个语气，但注意这个 Rachel 这个发音特别好 ，the apple of my eye，the apple of，the apple of my eye，咱们可以跟着他再读一读，咱们再听听看是怎么说的。所以咱们学美剧呢，也能提高这个口语能力，但注意得模仿啊。Oh, look who it is, who it is， 看到 it is 了吧？中间这个字母 t 有浊化成的声音，本来是 it is，
读快之后呢，前后声带都震动，带着 t 声带震动变成 d。我们读一下 ，Oh look who it is， Oh look who it is， Who it is， Who it is， 这么一个声音的 ，My husband， the apple of my eye， the apple of my eye， 是这么一个声音。好，咱再听一遍，看看能不能模仿的跟他一模一样。好，再来一遍。哎，这语气看到了，哎呀，看谁呀、啊？我老公嘛，心肝宝贝儿啊，快点死吧你！哎，是这么一个，当然他开玩笑这么说啊。这个我们还有这个表示相爱的一些习语表达，咱同时记一记。如果表示爱上了某人，尤其爱上了异性，他爱上了什么？这个情郎哥哥呀，这种，我们可以用这个搭配，就 fall in love with somebody， 爱上了某人啊。这个注意前几个词的连读，大声来一遍 ，fall in love，fall in love。Fall in 连到一块儿，在里面 Fall in love， 有个老英文歌嘛 When I fall in love， Fall in love， 哎，这连读连到一块儿，这个表示还有呢，什么爱上某人也能用这个搭配，叫 Lose one's heart to somebody， 把心都丢在他那儿了，就魂都跟他走了啊。I lost my heart to that beautiful girl， 我爱上了那个美丽的女孩 ，Lose one's heart to。可以这么来说，但是注意哦，那变化一下意思就变了。如果叫 lose heart， 没有这个 once， lose heart， 那再翻译成灰心了，灰心丧气啊。lose one's heart too 是表示爱上某人，哎，可以这么来说，哎，这个当做这个习语可以同时记住。我们再看几个习语，还有一个表示疯狂的爱上了某人，疯狂的爱上就失去理性的爱了，尤其是什么？爱慕大明星啊，爱上这大帅哥呀，哎呀我的女神啊，哎呀我的男神啊，这种哎就疯狂的爱。我们大声读一下 be mad about， be crazy about， 都可以，这表示疯狂的爱上某人，但注意介词不要用错，用 about 表示疯狂的爱上，失去理性的爱。如果是加 at， be mad at somebody 或 be crazy at， 那表示呢对某人大发脾气，对他大吵大闹，你我气死你，看我掐死你的，这个时候用 at。但 about 这个词呢，是表示这个疯狂的爱上。注意不同介词含义不同啊。还有一个女孩子在谈恋爱的时候要记住的一个习语，也是谈到爱情问题，特别有趣啊。怎么留住一个男孩子的心呢？比如男孩子是我们公认的男神啊，有一万个女孩都在追他。这个时候怎么让我脱颖而出，让他记住我呢？你看有这么一句话叫 ：The way to a man's heart is through his stomach。那通往一个男人的心的道路一定要通过他的胃。首先这个从生理结构是对的，因为胃这个胃口跟这心脏是挨在一块，两个人内脏挨在一块的。确实男人呢都嘴馋，如果这俩女孩其他条件差不太多，这个女孩能做一手好菜，男孩吃了之后，哎呀离不开了，就你吧，这以后省去饭馆可省钱了。 The way to a man's heart is through his stomach， 那么通往男人心的道路一定要通过他的胃，一定记住，哎，好好学炒菜，那么以后就能追到男神了啊。当然这个 stomach 也可以读成 stomach 都行，两个发音都可以，在美国更多人都是 stomach， 这个也行啊。这是关于爱情相关的。那我们再看一看单相思，这个呢表示单相思，我爱着那个人，但是他不知道我喜欢他，但我也不敢跟他说，就是单相思了。我们大声来读一下 carry a torch for， carry a torch for， 叫单相思。这个 torch 我们在第二课见过，它本身可以表示手电筒，但是古代英语里面还没有手电筒呢，在古语中这个 torch 表示火炬的意思，火炬啊。但是这个火炬不是一般的火炬，这是爱情的火焰，熊熊的火焰，但是我一个人举着这一头热，那边呢没感觉，所以 carry a torch for， I carried a torch for that girl for a long time， 哎呀我这个爱着女孩爱很久，单相思，对吧？还有固定搭配，这在用在美国更多一些，我大声来呗， have a crush on， have a crush on， have a crush on somebody 表示爱上某人，而且单相思，对方没感觉或对方不知道，可以用它。这个我们也看一个美剧片段，还是在《老友记》中的片段，咱们看看是怎么说的。Monica had such a crush on him that she used to kiss his poster every night before she went to bed. I used to do that too. 哎，你看这是朋友间的一个对话，说的很有趣。哎，
这个 Ross 是 Monica 的哥哥，他就说了 Monica had such a crush on him and she used to kiss his poster every night before she went to bed。 这谈的是谁呢？是当年的他们小的时候一个大明星，一个大的男神级的明星了。他说你看 Monica 当时啊、特别特别喜欢他，当然是单相思了，人明星可都不知道这事儿。那是啊，你看他每天晚上 used to do 表示过去常常嘛，他在小的时候当时呢每天晚上睡觉以前 went to bed 去睡觉以前呢都得亲吻他的海报，在墙上贴一个大亲一口才能睡得着觉。那这个 Rachel 和找到共同语言了，哦 I used to do that too， 哎，我当年也做这个事儿，当年也是得先亲海报才能去睡觉。 I used to do that too， do that 是哪个事呢？就 kiss his poster before I went to bed，这个意思，对吧？我们把这片段再听一遍，看看第二遍能不能听得清清楚楚。好，我们再来一遍。Monica had such a crush on him that she used to kiss his poster every night before she went to bed. I used to do that too. 所以你看，咱们看美剧啊，看电影啊，咱别看完就完了，咱看能不能把它精挑细合一下，把不懂的地方字幕查得清楚，把这搭配习把它背下来，以后我们也会说了。哎，所以平时娱乐也可以在同时学知识，那寓教于乐嘛，这效果好啊。好，这是我们看到跟爱相关的这词和习语，咱放在一块记住就好了。那下面咱们看看这个打赌这个词，跟老师大声再读一遍 bet bet。注意不要读 bat， 如果读 bat 那是 bat， 表示蝙蝠或者球棒啊。在这打赌是发 a， 不是发 a， 口型没有这么大。再来一遍 bat bat。 好，打赌这个词呢有一些重要用法。首先本文中真是打赌了，在某人某事物上面压了多少钱，赌了多少钱，这搭配叫 bet 大大的 on， 前面可以加钱数，在 on 后面加上就是在某人某事物上压了多少钱啊。咱们看一个简单例子。 He bet all his money on the black horse， 他把他所有的钱都压到了那匹黑马身上，他认为这匹黑马能拿第一，那就赌马嘛。在这儿这 bet， 注意这个 bet 在这是一般固定时、啊、顺便看到这个 bet 这个词呢是不及物动词，它的动词原形一般固定时过去分词都是 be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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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t， 一般固定时不变、啊、然后这个注意黑马不是我们比喻意那个黑马，这是一匹黑马出乎意料的成功了。那个黑马在英语中叫 dark horse， D-A-R-K， 用暗淡的 dark horse 就出人意料的成功者，没想到他拿冠军了，这是黑马。但这里是字面意思，确实是黑颜色的马，这个注意别翻译错啊。哎，这是在某人某物身上压了多少钱，可以这么说、哎、还有一个习语啊，咱们可顺便同时记住，就是 I bet。 I bet 什么意思呢？表示 I'm certain， 表示我敢肯定，我敢确定。为什么呢？我可以用它来赌钱了吗？为什么我不肯定的话不可能下赌注嘛，就是我敢肯定但不一定真的是赌博了。我们再读一下 I bet I bet，表示这个我敢肯定怎么怎么样。哎，这个当常识顺便可以同时记一记，而且这个听力考试出现得多，咱们看一看当年一道听力真题，看看应该选哪一个。好，我们先仔细听一遍。 Number 10 I've just been over to my friend Tom's new apartment. It's much bigger than my place, but more expensive, I bet. What does the woman mean? 好，我们再听一遍，同时看看应该选哪一个。 Number 10I've just been over to my friend Tom's new apartment. It's much bigger than my place, but more expensive, I bet. What does the woman mean? What does the woman mean? 怎么看应该选哪一个？好了，咱们说吧，正确答案是 A 选项。Tom's apartment probably costs more than the man's. 汤姆的这个公寓啊，恐怕花的钱比这个男的要多，要更贵一些。这个为什么选 A？ 咱把原文再看一看，看着原文再听一遍。Number 10. I've just been over to my friend Tom's new apartment. It's much bigger than my place, but more expensive, I bet. What does the woman mean?这个又是一男一女的对话。第一个男的说 I've just been over to my friend Tom's new apartment， 我刚刚到了我的朋友汤姆的新公寓呢，去看了看。 Be over to 就到那个地方去， over 表示跨度，从这儿到那儿，从那儿到这儿，咱们叫 over。 那刚去了
汤姆的新公寓，可能新买了公寓。我说 It's much bigger than my place， 那比我的公寓可大多了，哎，特别特别宽敞，对吧？第二，你就说 But more expensive I bet， 但我敢肯定一定更贵。哎，你看人地方大，人钱花的还多呢。I bet 就 I'm certain， I am sure， 我敢肯定。这个其实女人并没有真正在赌博，哎，什么意思呢？当然选 A 选项 ，Tom's apartment probably costs more than the man's。这个汤姆的这公寓可能，这个花的钱比这男人的公寓要更贵一些，是这么说。记住 ，I bet 相当于我敢肯定 ，I'm sure， I'm certain 这个意思。但是顺便可以同时记一个，还有一个叫 You bet。什么叫 You bet？ You bet 就 Certainly， 当然是这样了，当然是了，相当于 Certainly 或者 Of course。为什么用 you bet 呢？我就说你可以用它来赌钱了。当然是这样，你放心的，你下赌注，你一定会赢，表示当然、肯定的意思。我们以后说 certainly， 也可是 you bet， you bet， 哎，用这个就合了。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you bet， you bet， 就 certainly， 当然是这样喽。哎，我们下面看看，在这个走遍美国这个口语教程中出现的这么一个对话，这是祖孙二人的对话，看是怎么说的。Pete Waters， R&D number one， Chesterton。You know him? Do I know Pete Waters? You bet I do. He was my roommate in college. 好，是这么来说。但第一个呢，是孙子呢拿来了一封信，这给爷爷的信啊，他就读这个信瓶，说了 Pete Waters， 这人名字，继承人的名字。R.D. number one Chesterton 也是个地名呢。R.D. 就 rural free delivery， 在农村的免费邮递。农村记得农村，这中间就甭贴邮票了。这个 RFD 代表 rural 农村的 free delivery， 我们叫 RFD， 这美国的这么一个常识。那一号 Cheston 的一号 ，You know him？ 你认识他吗？哎，这口语用法，写作中不能说 You know him， 写作中是 Do you know him？ 你认识他吗？口语中为简洁，把那助动词 do 去掉 ，You know him？ 您认识他吗？哎，爷爷听完以后乐 ，Do I know Pete Waters？我怎么认识 Pete Waters？ You bet I do。 你看他在说的时候呢，哎，在模仿的时候，那个爷爷还会吸气都能，这个老爷子嘛，上年纪之后这嗓子里肉松了，气就这么。You bet I do。 He was my roommate in college。 当然是这样的，我们在上大学的，他是我舍友嘛，好像一块儿住了四年了，我不认识他，当然认识喽。You bet I do。 就是 You bet I know him。哎，就你可以打赌，我一定认识他。You bet I do， 像的 certainly 或者 of course I do， 我当然认识喽，表示当然。把这片段再听一遍，看能不能在第二遍完全听明白。Pete Waters， RFD number one， Chesterton。You know him？ Do I know Pete Waters？ You bet I do。He was my roommate in college。而且特别注意那个。咱模仿的时候模仿像一点啊，尽量惟妙惟肖。哎，当然也重点还得注意他说的单词啊。You bet I do， 当然我认识了。You bet， 当然这是重点的一个搭配。我们看完一个对话之后，再看看当年一道托福听力题。哎，我们看看这个应该选哪一个。好，先仔细听一遍。Question number 30， Are you still planning to go to the concert？ You bet I am。 What does the man say about the concert？关于这个音乐会，这个男人说什么了？我们再听一遍。Question number 30. Are you still planning to go to the concert? You bet I am. What does the man say about the concert? 他问这个关于这个音乐会，这男的说什么了呢？我们看选哪一个。好，正确答案是 D 选项。He's eager to go. 他非常想去，特别想去。为什么选 D？ 咱看着原文再来一遍。Question number 30. Are you still planning to go to the concert? You bet I am. What does the man say about the concert? 第一个女人说了 ，Are you still planning to go to the concert? 你现在还打算去参加这个音乐会吗？我们想象可能外边出现一些意外，比如外边下暴雨、下雹子啊，等等等等，或外边塞车等等。第二男的 ，You bet I am.You bet I'm. You bet. 我们说像 certainly， 当然 I am planning to go to the concert。我们省掉了，我当然会去喽，当然会去了。这下雹子、下刀子我都去。这音乐会花我100多块钱，我肯定得去。哎，第二人说了 ，What does the man say about the concert？ 关于这音乐会，他说什么呢？
当然他迫切的想去，对吧？甭管出什么事我一定去。You bet I am， 就 certainly I am， 当然会去喽。这个 you bet 跟 I bet， 记住 ，I bet 表示我敢肯定 ，you bet 表示当然是哦，这个意思。这个都是来自于重要的词汇，叫 bet。注意，一般过去式、过去分词都是它。好，这个词我们跟老师看到这儿。最后再看一个比较重要的词汇，就是专业学校、高等专科学校或者学院。我们大声来读一下这个词 ，academy。academy 表示专科学校或者是学院，它呢一般呢是专门培养某一方面人才的，它跟那个 university 综合性大学还不一样，它某某是专门培养某个人才的。此话怎讲呢？咱看一个例子 ，West Point is a famous military academy。你看这个用的恰如其分 ，West Point 咱们猜能猜到就西点嘛，美国著名这个军校。西点是一个著名的军校，军事院校，培养军事人才的，跟当年黄埔军校那个类似。我们读一下军校这个词 ，military academy。military academy， military 就军事的，咱们说过，那放在一块就军校。你看，只专门培养某种人才的这个学校叫做 academy， 可以同时记住。你看，还有一个著名的奖叫学院奖 ，academy award。他还有一个这个小名叫 Oscar， 就是奥斯卡奖，一般正式的名称叫学院奖。为什么学院这个词呢？是由电影学院的那些专家评审团评判的，这个评判出来的。这是学院，是专门培养电影人才的这个学校，所以叫学院奖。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Academy Award， Academy Award， 也可以用后面这个词，注意不要读 Oscar， 别瞎读啊，后面发二这个声音在里面 ，Oscar， Oscar。好极了，这是学院、啊、那么专科学校、高等的专业学校可以用它，它的形容词形式也特别重要。阅读真题中、比比皆是哦，可不得了了。我们大声跟老师读一下 ，academic， academic， 好极了。这个词有两个意思，第一个翻译成学校的，第二个可以翻译成学术的，都行。那、学校的、学院的，或者是学术方面的都行。咱分别看一个例子 ，academic year。叫学校里的一年，就是咱们说学年了。我们以前看过学期可以用 term， 特别在美国有的时候也能用 semester， 就学期。那但 academic year 就学年，我们大声读下 academic year， academic year。下面这个呢叫学术研究，这多好记啊！我们再来一遍 academic research， academic research。好，当然英国人对成 research， 在美音中可以对成 research。但更多人都是 research， 这重音会往前提。好多一些单词重音到了美国会往前提。你像英国人说杂志就 magazine， 但美国多数人都是 magazine， magazine。资源英国人都是 resources， 或者都是 resources， 但美音一般多读 resources， resources 一般重音会前移。注意 academy 还有它的形容词形式 academic， 两个意思，学校的学院的，或者表示学术方面的都行。好，二十一课。这个重点词不少，希望大家听完之后仔细复习，把它落实到实处。什么意思？说白了就是背下来。好，我们这个说生词短语跟李老师就学到这儿。